You seen something like that before? No. That's new. 众人惊恐地发现，不远处的海面上突然出现一片浓雾。未等男人做出反应，红都的浓雾就朝着此处夺命而来。只是转眼间的功夫，整个钻井平台就被瞬间吞噬。可诡异的是，随着浓雾的到来，整座塔台的通讯系统也全部瘫痪。如果失去外界信号，众人就犹如是大海里的孤舟，只能任由自身自灭。见情况紧急，老金立马派出石油工人前去抢修。可让众人不知道的是，此举已让他们成功打开了潘多拉魔盒。 很快，各个小队便相继抵达所负责的信号塔下方。可随着小黑开始不断向上攀爬，由于视线受限，男人心里不仅一阵发毛。但凡出现一点声响，都能让他打紧12分的精神。而更诡异的是，原本应该跟在自己后面的队友却不见了踪影。疯吗？九月来。无论他如何呼唤，回应他的只有耳边呼啸的风声。无奈之下，小黑只好振作起来继续攀登。可谁料，好在只是虚惊一场。 受安全绳的保护，男人也并无大碍。与此同时，落后的队友也终于赶了上来。小黑见状，悬着的心也终于落下。两人一鼓作气，转眼就抵达了塔顶。根据男人的排查检修，他们很快就将信号器成功重启。与此同时，下方的队友也早已等待多时。就在两人正纳闷检修时间过久，一阵巨大的声响却突然从上方传来。见队友就这样重重砸下，两人见状连忙上前查看。老金则转身立马拨通传译的电话，请求救援。很快，救援小队就已迅速赶到。 然而，面对着几十米高的跌落距离，众人显然已不抱任何希望。可怎料，小黑的手却突然动弹起来，意识到男人还有一息尚存，传医连忙将其转移至医疗室进行抢救。可由于跌落的高度实在太高，男人身上的骨头有一半都已粉碎性骨折，而船上的医疗条件也十分有限。传医只能先为其注射下镇定剂减缓痛苦。但如果想要让小黑存活下去，眼下的当务之急就是立马转移出去进行手术。可糟糕的是，无论强哥如何利用无线电对外联系，对讲机传来的却只有嘈杂的电流声。如此下去，小黑就犹如是穷尽的石油，一旦消耗完毕，生命也将会走到尽头。尽管这样的情况，众人很不愿意接受，可长久下去得到的结果也是必然。谁料就在大家对其进行最后的告别后，随着房门的关闭，男人却突然活了过来，并且从自己的眼睛里突然闪出了一系列从未看过的场景。 一场恐怖的浩劫即将拉开序幕，而全然不知大难临头的众人此刻还都聚集在平台上，聆听着副队长发起的真相揭秘。他直言，众人本该都回家享受周末，可队长却突然提出全员加班，这背后想要掩饰的真相将攸关每一个人的前程。而这个谎言，也是让小黑生命走向终结的最大原因。尽管队长立马站出来表示男人在危言耸听，可面对着队长的质疑，男人却表示丝毫不慌，接着便从怀中掏出了一沓文件。而这个，正是他此前从队长办公室悄悄偷取出来的。见事情已无法瞒住， 队长只好趁此机会将真相告诉众人。原来公司很早就决定关闭钻井平台，想到一旦放众人离开，迎接大家的将会是被裁员的命运。他明白每一个人都身负着整个家庭，所以才想着将此事尽量拖延，让他们能多赚一点薪水。就在老金解释之余，不料这时天空却突然下起了不明物体。男人起初还以为是飞雪，可等老金放在手里仔细端详时，这才发现，我是爱。 众人见状，瞬间呆立当场。他们不知道自己身处海中央，这样诡异的情况究竟是怎么回事。可很快，他们的表情就从疑惑变为了震惊。只见濒死的小黑竟突然变得生龙活虎。是谁？是我的大人。可由于众人已被此景惊得目瞪口呆，所以男人的话并没有引起大家注意。而正是因为他们错过的这句话，在不久的将来，众人将为此付出生命的代价。